雍耳送孟德，白居易，与君俱早也，自问早何如，眼色夜先卧，头拥朝未书，有时拂帐出，近日闭门居，懒照新魔镜，休看小字书，情于故人重，既供少年书，为是闲谈性，相逢尚有余。咏老赠孟德，白居易。与君俱老也，自问老何如，眼色夜先卧，头拥朝未书，有时拂帐出，近日闭门居，懒照新魔镜，休看小字书，情于故人重，既供少年书，为是闲谈性，相逢尚有余。咏老赠孟德，白居易。与君俱老也，自问老何如，眼色夜先卧，头拥朝未书，有时拂帐出，近日闭门居，懒照新魔镜，休看小字书，情于故人重，既供少年书，为是闲谈性，相逢尚有余。